无论前路有多困难，小兰都要依然坚强的微笑走下去。小兰很坚强，小兰也很勇敢，小兰也很无奈。但凡看到那种有披风的人快跑，感觉是老手，老厉害了。把手枪不好吧，关门了，反光。哦，就你还想杀我铁腿水上漂？骗狗精轩，别的不多说，一支穿云箭，千军万马来相见。
好冰箱飞得老远了。巴雷特，别会飞。这我做也会飞。哎，那边有一个。人在哪儿呀？刚刚。这种枪都是一枪死。
没看到人呢。那不是雪，那是燃料。亚兰这把有机会可以吃鸡了。我看到碉堡里面。不要怪小兰不讲道理。小兰等一下，一下子带走你。蓝要生气了，不再这样。小兰这把真的有机会可以吃鸡。这枪捡不了倍镜，这枪捡倍镜大家都不用玩了。这枪就是跟巴雷特一样，是个机瞄。一枪毁所有，打哪里都死，当当当。不能飞了，可惜。七里鞋。吃鸡了，小孩要吃鸡了，小兰真的要吃鸡了。贾兰的操作太僵硬了，拿了这个大枪之后跑不动。小兰太菜了。